这么说大家就明白了吧？你们想让自己猫命短吗？大家好，今天视频开始之前呢，我先说明一下，昨天为啥没更新视频？我媳妇儿和我孩子还有我全病了，这不东北变天吗？全都有病了。然后呢，作为唯一的男人呢，我得照顾他们娘俩，还得照顾家里边的几十只猫主子，所以就没来得及更新，跟大家说句抱歉。很多回复呢都没来得及回复，我也会注意的。以后呢我会更勤快一点。咱们言归正传啊，今天我就说说猫过度肥胖带来的危害和怎么减肥。我发现一个事儿，就是挺多猫家长吧找我鉴定，给我发张照片，话就是来看看我家猪咪。然后我一看呢，大多数猫吧真不太猪，有的反而挺瘦，但是有的确实是太猪了，那胖的都已经没有猫样了，就是个猪啊。他们还挺高兴，还挺洋洋自得的，看我把猫养多好。他们是真没长心呐，那猫跟人一样，那过度肥胖和过度瘦都不行。说到这儿呢，大家先点个关注。首先啊，我先说说这个猫肥胖能导致哪些问题，我就挑几个常见的、最严重的说，剩下详细的呢，大家看这张图，大家可以截图保存一下。最直接的就是糖尿病、高血压、心脏病、呼吸系统疾病、脂肪肝、骨骼关节疾病、排便困难。然后呢，因为过度肥胖，猫运动不了，也会出现心理问题。说白了吧，猫过度肥胖就能导致猫的命短，这个大家心里有没有数？这么说大家就明白了吧？你们想让自己猫命短吗？那下面我就说说是什么原因导致猫肥胖了。第一个呢，就是猫遗传问题，就是先天基因决定的。这跟人也是，有的人咋吃都不胖，有的人喝凉水它都长肉。这种情况呢也比较少见，而绝大多数导致猫肥胖的原因，无非就两个：吃的太多，运动太少。先说吃的这个，就是吃的这个食物里边含脂肪太高，含碳水太高，然后呢又不运动。有挺多猫家长找我咨询，就问我一个问题，张嘴就是哪个猫粮吃完了我家猫能长胖。我就挺诧异，这个好像这个长不长胖已经成为衡量这个猫粮好不好最重要的标准了。猫吃的东西里边含脂肪太高，碳水太高，猫吃了就容易长胖。尤其是挺多零食里边脂肪和碳水含量特别高，这个大家一定要注意。然后呢，猫吃完了就往那一躺，那肯定净长肥肉了，那肯定就是胖的。另外呢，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猫得病了，尤其是那种内分泌的疾病和代谢类疾病也会导致猫变得肥胖。我家就有一个大胖子，我最近就想给他锻炼减肥呢。这大胖子是谁呢？之前视频出现过，就是2号。我现在抱来给你们看看啊，就是这个老家伙。他现在已经有点太胖了，最近给他准备制定个计划，让他减肥。二胖，你真要减肥了，你太胖了，你看大肚子，去玩去吧。然后再说给猫减肥之前呢，我放一张图，这张图就是标注了猫的各个月龄和体重的那个参照。因为呢猫的品种太多，每个品种的猫呢体重标准都不一样。因为我是养布偶的，所以我列出来就是关于布偶猫各个月龄的那个体重标准，大家也可以截图保存一下，看看自己家猫是标准呢，还是偏瘦，还是过度肥胖了。咱们抛开呢先天因素、基因导致猫肥胖的，还有那个疾病导致，咱就说正常的猫它肥胖该怎么应对。首先第一点，先把饮食这块控制好，先把这个零食断了，然后猫粮呢换成那种低脂肪、低碳水、高蛋白，记住啊，一定要低脂肪、低碳水、高蛋白的猫粮。然后呢，把它量减到原来的3/4，记住啊，不是突然之间就给猫减到3/4，而是逐步减，大概在2个月左右时间给它减到原来的3/4。然后每天定时定点喂，你别一下午减肥，哐当就给猫的那个食量减半，这不行，一定要逐步往下减。争取在2个月左右减到原来食量的3/4，然后保持住。再然后就是加大运动量，每天的运动量呢保持在半个小时左右。对于有些过度肥胖的猫，要分开运动，就比如每次不超过10分钟，然后一天累计下来大概在40分钟左右。运动不要太激烈，因为有些特别肥胖的猫吧，运动太激烈就会让这猫出现运动不耐受了，这也不是个好现象。有的家长吧就特别极端，要么就不动，一动直接给自家猫来一个铁人3项，那不行，你这把猫这个累死了。在这个运动的过程中，大家一定要注意一点，过度肥胖的猫如果一旦出现这种运动不耐受的症状，就马上停。你灵活点掌握，别认死规矩。这个时候呢，可以配合一点小招数，把那个水碗呢放在一个高点的地方，让猫吧它必须跳上去才能喝着，这也是一个办法。反正就记住，就想尽一切办法让猫运动起来，动起来，但是不是激烈的运动动起来啊，是适量的运动动起来。按照我之前说的那么做呢，大概2个月之后呢，就能看见效果，猫的体重就会往下降了。这个时候大家不要放弃，一定要控制住。这个时候控制体重就很重要。其实说白了哈，我说的这个方法就是简单易行的，至于原理呢，我就没说，因为那个太复杂，说大家也没什么意义。其实说白了，养猫跟养孩子一样，太瘦太胖都不好，标准健康的体型才是最好的。今天就说到这儿。因为我病还没好，嗓子有点哑，有点疼，所以今天状态也不太好，大家多担待一下。大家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尽量为大家一一解答。感谢大家的支持，再见。养猫人永不为奴。